这里面这么宽了，这个价格想都不敢想啊！今天晚上这一整套都属于我一个人，可以在这里面住。哎呀，可以，看一下。在这个海边这里住了2天了，这地方挺不错的，空气又好，潮起潮落。昨天去外面的时候，自行车前胎扎胎了，我现在把它补好。今天的话还是走不了啊，今天我得去找个宾馆去充电了。我那个充电设备啊没有电了，那充电宝全部用完了。刚刚最后一个充电宝就剩下6%的电了，先把这个胎给补好啊。前轮扎了，看到没有？在海滩这里补胎啊。一边补胎一边欣赏着海景，这种感觉还是第一次有。听了几分钟都没有找到那个孔啊，可能是那孔太小了，特别难找。突然想起来，这里不是有大海吗？是吧？有水就不难找了。过来，哎呀，够了。找了半天，终于找到了，看看，原来是在这个侧边的位置这里，难怪我说找不到，应该是很小的孔，看它冒泡没有？就这么个小眼，根本看不出来没有这个水的话，看看，比那个针孔还小，一擦掉根本就看不出来了。用这个海水来测还挺不错的啊，一下子就找出来了。就是不知道对这个轮胎有没有影响啊？毕竟这海水是咸的，有没有这个腐蚀性？但不管怎么样，目前来说这是唯一的一个好办法了。太隐蔽了这个地方。看这个胎干了之后，表面上白白的，就是海水那个盐分。我就剩下这么一点点淡水了，搞个纸巾抹掉那个盐分吧。好，胎补好了，我现在进小黄车里面来休息一下先，晚一点再去找旅馆充电啊。因为等下晚一点还会有人过来散步的可能，到时候没什么人的时候我再出发。看看，这个就剩下6%了，最后这么一点点电了。看看，全部都是0，水也没了。这个是买的那个水。看看大海，休息一下。现在天暗下来了，我现在去找个旅馆，把这些充电设备拿去充电。大堆线。买了这个包治方便，我可以把我这个电源也背过去一起充，不然的话之前都得跑2趟。好，走了。晚上风大，这鞋子拿砖头压一压，把自己带走。
有点不敢相信。进电梯了，朋友们，得刷个卡。今天找到一间房子，真的是不敢想啊，一个人住啊，很大的一整套房啊，因为它是空在这里的，闲着是闲着，所以那个老板拿出来租给人家，就是日租的那种。等下给大家看一下这里面有多豪华啊！这个价格我简直不敢相信啊！我现在坐电梯上去，这个自行车的叫我推上来，放在上面不方便的呢，不安全，主要是。到了，在这里。就是这里了。先把这些设备充上电。哎呀，好，全部设备都充上电了。大家先看一下这个房子，看看怎么样，这个环境够不够豪华？长这么大都没住过这么豪华的房子，真的。今天晚上这里面啊，属于我一个人的哈，因为我已经把它租上来了，不过只有今天晚上而已。看看这环境，80块啊！那个房东是一个阿姨来了，一个老阿姨，她说先叫我看一下这个房间先，因为她刚打电话跟她说嘛。我说多少钱？他说80，当时我说是不是有点贵了？等下要不要跟他讲一下价？然后他就说先把我带来看一下这个房子先。然后我看了之后，我都不好意思讲价了，就把它租下来了。今天晚上一个人住在这里面啊，这个价格想都不敢想。看看，看看这个面积啊，这边应该是个厨房来的，看看那边还有个灶台，这里有凳子啊，可以坐这里，还有沙发，这里应该属于一个客厅的。这里还有电视啊，灯我全部都开了。这个是个厕所，看看，厕所也这么大，还有热水洗澡的，这边还有这个吹风机啊什么的，那里还有明天可以刷牙，洗漱用品。这边是我住的房间啊，看，他把我带到这边来的时候，我住在这里。这是我的充电设备。这个房间也挺大啊。还有空调的，等下把它暖气开了。这边应该是一个阳台啊，我能够看得到这个新城的这夜景，看看外面那个灯。现在晚上了，黑麻麻的，看得不是很清楚，明天应该起来能看得很清楚。这里面这么宽啊，这个价格想都不敢想啊！今天晚上这一整套都属于我一个人，可以在这里面住。哎呀，可以，看一下。自行车就停在这里啊。直接把它推到电梯，把它拉上来，然后那里是插卡取电。看看这是什么样的风格，这房子，这样的灯，还是第一次住在这种风格的房子里面。这边是厨房啊，还有这个洗手池。这是柜，不过是空的，没火吧？应该没有，这个没火的。这里还有烧水壶。这个沙发这么软。哎呀，好舒服啊！坐在这沙发上面，真不错啊！80块钱，我那个身份证啊压在那里了。明天走的时候，他应该是过来检查一下，没有什么东西损坏的话、损失的话，他就把身份证拿给我，我就可以走了，应该是这样子。哎呀，挺不错的。这是我在这个附近啊找到最便宜的了。在前面那地方，就是离那个景区比较近的地方，最少的要100块以上。然后我觉得有点贵了，我就想来这边远一点来找。没想到80块钱就被我找到这样的房子，可以的。哎呀，你去外面租个宾馆也差不多这样的价格是吧？他为什么会这个价格租给我呢？这个老板应该是比较有钱的，这个阿姨啊，她应该不止这一套房，这套房应该是空在这里的。她想着空着也是空着嘛，是吧？所以他就把电话写在外面，我看到我打给他，他就是平时应该就是
这样子日租给人家，不然的话你空在这里也是空在这里，1分钱都收不到。他是按人来算的，他在电话里面跟我说多少个人多少个人，我说1个人。如果说人多的话，应该就是像有一些一家人来这边旅游啊，人多的话他应该就是收贵点，但是我1个人的话他就收80块。啊，这环境挺不错的。今天晚上在这里住上了。空气真好。它这一排凳子有点像那些餐厅的那种啊，这么高的，看看，这凳子可以抽出来坐在上面，真够豪华的。这些是灯啊，那个看起来有点像那个以前老家那种房子那种点那种煤油的是吧？不过它是用电的，主要是这个灯罩比较像。老板，来2斤帝王蟹。啊，刚才我没注意，这边居然还有一间呢。看看，哦，这间是没有这些被子啊、枕头那些的，就是一张空床。啊，这边是什么？哦，有个柜子。哦，这里面有一些枕头、被子。这边还有一间我都没有注意，这是洗衣者。哎呀，哎，还别说啊，坐在这个席子上面，非常的凉快的感觉，适合夏天躺在上面。哎，这里面这么大，随便选睡在哪边，睡在沙发也可以，睡这里也可以，睡房间那边也可以。哎呀，我先洗个澡啊，那头你看下，洗个澡舒舒服服的。这里有热水啊。哎，麻烦了，这地方是没有拖鞋的，只能光着脚了。先把暖气开起来，制热。可以了。没有拖鞋不太方便。洗了个澡，洗了个头，真是很舒服啊。唯一不好就是没有拖鞋，谁能想到？刚才到楼上买了盒泡面了，我买了1包，今天晚上就吃泡面。哇，这个原来是坏的。简简单单吃个泡面，也不知道吃什么。买了1包这个，等下不够吃了，再用这个盒子继续再泡。一个人住在这个房子，这一套房子感觉怪怪。这
里面什么都没有。哦，这是个抽烟机。边上这里好像是有个学校了，我来的时候看到那楼上那里好多人在那里摆摊了，卖一些串串。应该好了，吃完睡觉了。要是离那个海边近一点就好了，可以直接看到海，那才是真正的海景房。刚刚坐在这里休息一下，现在已经很晚了，要睡觉了。因为这里没有拖鞋，所以刚刚要去洗了个脚。哎呀，这环境，早睡早起吧。困了，睡了。啊，还别说，这床睡得好舒服。